这个世界对女人其实挺苛刻的，谁不爱美，外貌能为我们加分，但同时也会带来很多的误会。你努力地去表达，去证明，别人会误会你是在作秀；你拼命地做出一点成绩，别人会误会这不是你的能力可以做到的。大家总是会认为努力、善良和成功只应该属于那些不在乎自己外表的女人，而爱美的女人注定会被误解。也许只是因为你已经超越了他们心中的期待，有时候被误会是更高的赞美。聚水光，好到被误会。